大家好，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在手机上经常能看到的动态效果。我们在抖音还有很多短视频上都能看到这种效果。是我制作的一个手机转场，我已经把它做成了一个插件，放在这个 Final Cut 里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就介绍一下如何给自己制作这么一个转场插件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ZZ Lab， 我是振振。在你观看我视频的同时，欢迎你订阅我的频道，也欢迎你订阅小猫的频道 ZZCat777。那我们现在就开始。首先我们打开 Motion 新建，然后我们选择这个 Final Cut 转场，因为是要给手机做的，所以我们在这里选自定，然后我们把分辨率改成1080乘以1920，然后其他这些比如说这个场顺序选无，宽高比呢选方形，帧速率呢选成30，时间长度呢3秒。好，打开。然后首先我们要把这个转场 A 和转场 B 的长度统一一下。好，然后我们选群组，在这个鼠标这儿点一下小箭头，找到锚点，然后把锚点的位置改变一下，放在左下角。好，然后我们在检查器属性旋转这里给它加一个关键帧，然后大概在13帧的位置，我们给它加第二个关键帧，旋转它，把它旋转90度。好，现在我们调整一下 B 的位置，把 B 拿过来，然后调整一下 B 的 Z 轴，把 B 的 Z 轴调成-90度，然后把它放齐，这样我们就做好了一个旋转的感觉。这里边我们要补一个位置，像这个位置在转过去的时候呢，它会是黑屏，所以我们要在这儿再补一个 A 转场 A， 我们点右键制作克隆层，然后我们给它命一下名，克隆层 A， 然后把这个转场 A 放在克隆层上面，把克隆层的位置摆一下，放到这里，然后旋转它的轴-90度，然后把它跟 B 对齐，放好。为了防止出现有缝的情况呢，我们可以把它稍微压着一点 B， 然后我们把 B 层提到它上面。好，现在我们看一下效果，就是这样一个效果。然后我们现在要重新修改一下这帧，点群组，让它转过来的时候有一个转过去的这么一个感觉，然后在它后面再加一个帧，再转过来，这样反复3次，一次比一次幅度小。
最后回到90度。好，现在我们可以播放看一下。这个就是我们的转场，基本上就是这样制作的。但是我们现在需要一个渲染，在渲染里有一个运动模糊，我们把这个运动模糊打开，在项目里的属性，项目的属性这儿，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个运动模糊，我们把这个运动模糊加到22，把它加到500度。好，现在我们看一下，这个有一点点小问题，这个转场臂啊，可能是因为这个锚点的关系，它有点高。那我们就单独的把转场臂移动一下，调整一下转场臂的位置。选转场臂，调整一下它的 X 轴。好，我们现在选一下群组，把我们的这几个关键帧给它改成贝塞尔曲线，这样它在转动的时候，这个转动会比较的圆滑一点。好的，那我们现在这个已经制作完成了。现在我们可以去 Final Cut 里看一下，看看它的具体效果怎么样，需不需要调整。我们现在就点文件，点存储为，然后给它起一个名字，就叫手机旋转，选一下类别，选一下主题，点发布。然后我们回到 Final Cut， 删掉原来的这个转场，找到这个手机旋转，这就是我们刚才做的这个转场，把它拖过来。我们现在可以看一下效果，比较快。现在我们可以拖它一下，把它拉长一点。好。那这个转场呢，我们这边看已经没什么问题了。好，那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欢迎你订阅我的频道。有什么问题呢，就给我留言。我们下回再见，拜拜。